当前这个走势图是现货黄金现在五分钟的图，我们现在根据当前的走势，我们来利用我们的交易系统分析一下后面我们应该怎么做，我们怎么做交易计划的，我们是如何在盘中做的游刃有余的。首先当前这个图就是五分钟的趋势延续，咱们在这个地方已经建了一个多单，这个多单现在止损是在下面，这个趋势已经得到很好的延续了，这个单子怎么样它都不会再亏损了，我们现在只需要等待离场的条件到达，我们离场就行了，没有到离场我们继续持有就行了，这是第一个思路，目前就这么操作。那假设说这个单子后来已经离场了，我们后边应该再继续怎么做交易计划呢？首先我们站在趋势无限延续的这个角度啊，那么就是五分钟离场了之后，就是十五分钟的回调，那我们接着做十五分钟的多，当然再往后啊，十五分钟这个多做完了之后，那么就像小时图它依然去可以做多的，就像我们前面这段时间的这个趋势延续，这个整个图是四小时的趋势延续啊，在这里创了新高进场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四小时的趋势延续的过程当中，这个行情是怎么由小周期演化成大周期的啊？那在这个过程当中，实际上这是一个15分钟的波段回调，不断上涨，然后这里离场了，离场了之后就代表1小时的回调，那么1小时回调出现，那我们给它画一个线就是这样的，等1小时回调结束了之后，我们继续再去做小时图的多，小时图的多现在还没有离场，对吧？等它真正离场，它可能再会出现4小时的回调，4小时回调结束了之后再往上走的话，那就是4小时继续的波段延续。如果说你这个单边会持续的很久很久，那么它必然就是说我们从小周期逐渐依次的做到大周期，这是必然的。但是市场绝大部分时候它不可能出现那么大的单边，往往都是大周期震荡，小周期有单边，所以说我们必须在演示的过程当中，我们要去把那些小周期可能出现的趋势罗列进来，这个就叫交易计划。按照我们的交易计划，现在五分钟离场之后我们应该做什么单子呢？啊，第一个就是考虑未来15分钟去做多，这是第一个思路，这是趋势无限延续的情况。那么第二种情况就是当下我们的操作，5分钟离场它必然是跌下来的，对不对？跌下来有一个波段，首先就有一个1分钟的波段空，1分钟的波段下跌，波段回调继续啊往下走，它能延伸，我们去做空，这是第一个思路。那么第二个思路就是1分钟的多，它是怎么来的呢？就是这个五分钟在这里再出现回调了，再往上走，但是这种往上走我们是不做的，为什么不做？因为我们做的是三浪嘛，那么三浪就是趋势延续最强的那一段，而且它是概率最高的，我们凡是讲概率不讲确定性。那么五分钟做不了，但是在五分钟上涨的前夕呢，可能有一分钟的上涨回调继续上涨，咱们可以做一分钟的多，这是一分钟的一多一空都是围绕着五分钟回调来决定的。如果这个空走下来了，那么会带动五分钟走向震荡，包括15分钟它这个回调也会遭到破坏，就是这儿来的。所以我们所有的计划就是站在未来，我不知道，我不做任何的预测，虽然说这个静态的趋势是向上的，但是我们怎么知道它动态会怎么样呢？会不会逆转大的周期带向反转呢？不知道，所以我们把所有的假设装进去就好。这是两个思路，第三个思路就是五分钟的空，五分钟做多在这里不可能再做了，那五分钟的空能不能做呢？五分钟一个下杀的一个波段，然后一个走出五分钟的回调，再五分钟往下走，是不是可以做空？这是第三个。但这个五分钟往下跌，我们去做空的这个过程当中，又会啊延伸出来一个一分钟的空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进场是突破嘛，大家都知道，在这个突破之前呢，可能在一分钟它提前先出现了一个波段下跌，波段回调，波段下跌，它一分钟走在前面了，我们的原则是哪个先来哪个先做，那一分钟如果走在前面，我们先做一个，这是由这个五分钟做空的这个波段这个延伸出来的一分钟的这个空。然后另外还有一个方向，就是这一波五分钟的空我们出场了之后，它跌的比较狠，跌的这个整个它的规模呢就不是五分钟级别的，它是15分钟级别，跌到这个地方，那我们就把它判定为15分钟的波段下跌，直接带来一个15分钟的波段回调，那接下来就会出现15分钟的波段下跌，是这么一个过程。但是在这个15分钟做这个空之前呢，它会出现两个情况，第一个就是一分钟的多空在里边来回拉锯，这是第一种。那么第二种就是五分钟先来接回来，就刚才跟上个一分钟其实如出一辙啊，
五分钟它走一个波段，然后再走一个回调，再往下走。那这个地方其实15分钟进场在这儿，5分钟它提前到位了，我们先做5分钟，是这么一个情况。所以大大小小算下来啊，就这个5分钟离场了之后，接下来有几个操作呢？一二三四五，大的有5个操作，但这个5个操作中，其中还有几个分支就会出现，总共加上来有9个操作，这是我们能想象到的。所以这9个操作在我们脑海中，随着它行情的波动，我会对号入座，这样我就不会有任何的乱的地方。行情你怎么走跟我没有关系，我只把我的计划拉进来，你符合我的计划我就操作，不符合我的计划我就不操作，符合我哪个计划我就操作哪个计划，符合哪个周期我就做哪个周期。当然很多人肯定看这个一头雾水，对吧？这个就是大家对这个市场全景图理解还是不够深刻啊。